小雨呢？刚才往那边跑了，追去。小总，我没有看见。博总现在赶时间，好狗不挡道的道理，不用我教。今晚叶承泽是怎么欺负你的？有没有什么过分的？我也不争气，你我都小雨，看着吧，你会被我打死的。我要去。妈妈做完土豆排骨就回去了。好耶。
凭什么重新开始？那个男的知道你在夜场没上？